好珍惜眼前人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一首情歌两难，我们别在一拍两散。你知道兰因絮果这句话吗？我少时读的时候只觉得惋惜，如今却明白了，花开花落自有时，此次求仙一路保重啊。偏偏不将那情面沧海桑田，把故事重演，何人知晓心愿，情如山长绵。